施政報告亦都提到，65歲合資格長者出年下半年可以獲高額生活津貼，預計多50,000個長者受惠。而在醫療方面，政府會修例容許市民免醫生轉介，接受物理治療等嘅醫療服務。長者生活津貼目前分普通同高額兩類，津貼金額分別係2,845元同3,815元。資產總值限額以單身人士為例，普通是365,000元，高額是159,000元。施政報告提出，出年下半年將兩類合併，日後申請人或一以普通的資產上限領取高額津貼。贊成，第一個贊成，贊成，幫我的長者，咁啲長者多1,000元就多1,000元用啊嘛，係咪啊？日用品啊嗰啲，你知道而家好多嗰啲。洗手液啊，由呢由到都要用啊，系咪啊？政府消息人士话，合并之后又多大约50,000人受惠高额长生津，预料第一年嘅额外开支系8亿。而为咗方便长者喺内地养老，政府研究将现行嘅广东院舍住宿照顾服务计划扩展至其他大湾区内地城市嘅安老院，以及放宽长生津同高龄津贴需要连续居港1年嘅申请规定。政府消息人士話，暫時未有時間表，除了由非牟利機構營運，亦都會擴展至私人安老院。而食物及衛生局會跟進2017年發表的醫療人力規劃和專業發展策略檢討建議。人口老化同生活模式相關的疾病與日俱增，以及公眾對於醫療服務的期望咧係不斷咁提高嘅。要應對種種嘅挑戰。充足的醫療人手不可或缺，我們亦需要強化其他醫療專業在本港醫療體系，特別在基層醫療方面的角色，包括修例容許無需醫生轉介，選擇直接接受醫療專業服務，例如物理治療等等，亦都會立法強制化驗師、視光師、物理治療師等的輔助醫療專業人員以及護士和牙醫持續專業進修，并且探讨为仲未有法定注册制度的专业医疗人员，例如临床心理学家等，引入法定注册制度。又会探讨赋权给中医师转介病人照 X 光等诊断成像检测和化验检查。无线电视记者何曼君报道。